大家好，我是林德燕，欢迎收看《时间密码》。今天是礼拜四，今天节目一开始先跟大家报告的，这个礼拜的全省巡回讲座，礼拜六下午在台北，礼拜天早上在高雄，下午在台中。我要跟大家谈的主题是《轧空》的第二部曲。现在很多轧空股拢起真悬啊，遐股票卖落，阿嘛卖过起啊，你不要再买。要买还是买即将要开始轧空的族群。那第二个话题，第一季财报的黑马股，年报其实也不是不重要，已经跨到尾声了。更重要的是第一季谁营收持续成长的，那么它的行情才能够递延到五月份。这是我这次演讲要跟大家报告的两个主题。那今天还没报名的，你可以广告时间打电话进来预约报名。礼拜六下午台北，礼拜天早上高雄，下午台中，这是一开始先跟大家报告的。好，今天台北股市收盘涨59点。昨天晚上两天美国 FED 利率会议开完之后，发布了几个事项，那这个事项对于行情会有影响力。联准会的决议，第一个，今年停止升息，啊，原本今年预计是要升两次，一次各一码，要调两码。那昨天宣布了，今年不升息了。同时九月份要停止缩表，缩什么表？缩资产负债表。因为连续三次的 QE， 让美国的央行它的资产负债表大增了2兆美元。那钱要收回来嘛，你不能印了那么多的钞票都不理嘛。所以慢慢的目前是在缩表当中，那为了要让景气能够刺激，让市场能够活络，所以预期九月开始停止收资金回来。阿华请问你，这两个动作到底是利多还是利空？这两个动作到底是利多还是利空？为什么昨天晚上道琼在联总会发布完之后，道琼尾盘是杀下来的？尾盘是杀下来的。所以这两个动作到底是利多还是利空？停止升息当然是好事嘛，是不是？因为利息一涨，所有银行的啊，个人跟银行的贷款，企业跟银行的贷款就会跟着上来嘛。所以停止升息，企业跟个人负担就会减轻嘛。那为什么股市还会跌呢？因为银行股是利空。你知道银行股哈，主要在赚是赚什么？赚利差，收存款做放款去赚那个利差。我当时银行做 BP 的，你知道吗？你听好不？只要利率有变动，我这样说好了哈。如果利率调涨，银行马上会针对放款贷款的人利率马上提高。那对于存款户的利率，那个就慢慢来，所以它利率它的利差就会扩大。相反的，如果利率是调降的，我跟你讲，他马上把你的存款利率降下来，可是贷款利率，你如果没有主动跟他洽询哦，我担心现在都不会插你啊，这样懂意思没？所以利率只要一变动，对银行来说啊，就有利差的出现。那你现在利率不涨了，利率不动了，今年利率不动了，那对银行股来说就是不好嘛。所以昨天美国银行股全部都跌，跌了2%，造成道琼是下跌的。那反而对于科技股来说是好的嘛，所以昨天科技股就相对比较稳。那对台北股市来说当然也是好事啊，当然也是好事。那昨天川普讲了一句话啊，这也很重要。川普说暂时不会对中国来降关税，因为原本想说美中贸易在谈判，谈到最后只要一握手言和，那美国应该会把拉高的利率给降下来。那现在川普讲话了哦，暂时不会去降中国的关税。所以原本这条消息出来之后，大家担心大陆股市会不会跌，大陆股市会拖垮亚洲股市。所以台北股市今天开平盘之后就在等大陆开盘，结果大陆对于这个消息感觉上好像无动于衷齁。上证也是涨，深圳也是涨，那连大陆都不怕了，其他国家股市都不怕嘛。所以原本早盘南韩股市是呈现下跌的，那大陆一开盘之后，原本南韩是跌的，大陆一开盘之后，跟着就涨上来了。
好，跟着涨上来了。所以台北股市今天也是一样，大陆都不怕了，那我们何惧之有？我们就一路走高，涨了57点。比较可惜还是量还是太少，量太少。那你有没有发现到，最近量虽然很少，可是外资一直在买银行股，外资一直在买银行股。我给大家看吼，你看礼拜二，礼拜二指数收平盘，外资买了13亿，你不会杀股票？国泰金几万张，星光金几万张，玉山金高清张，兆丰金8000张，元大金7000张，00507000张，开发金，啊，富邦金、永丰金，一律都在买银行股，产业股买超第一名，大成钢，啊，这是拜利耶，大成钢是产业股买超第一名，5368张。那昨天礼拜三，外资又买55亿，你看买超第一名还是在金融股，产业股的部分，新兴这个加康呢，扛大板规定赔了钱哈，外资在加他们空单。另外大成钢哎，又是大买8000多张，产业股里面除了轧空的以外，大成钢外资连续两天已经买了14000张了。那其他国泰金、永丰金、元大金啊、富上证啊，这是大陆的和库、开发金、台新金，这很清楚。外资最近这几天都一直在买银行股，那外资买银行股的用意，当然就是为了要撑指数嘛。因为外资台指期净多单有高达56000多口，那外资这样做也是正常的啊，他在维护他自己的利益嘛，是不是？那既然外资在撑指数，那市场主力就有恃无恐啦，所以市场主力用个差几挂碎基股票、小型股、低价股，好，这是目前台北股市的现况。你看今天台北股市涨57点，有57家啊涨，有23家涨停。58家大涨5%以上，110家 3%以上。你仔细看哦，大多数都是低价投机的，这是新上市股啊、哦，都是低价投机的，有没有？少数几档啊、哦、比较正常的亚光啊、旗宏，其他都是超低价，这也是新上市股啊、哦，丰达科这 K 金管呢、啊，其他都是那种低价股，所以你也不要去羡慕啦，麦克金森郎涨停板。因为那些股票也不是你在玩的啦，因为都是很投机，以前看都没看过，甚至于以前都乏人问津，没人在帮的股票，那突然间外资在撑指数，主力都在揪下股票，那那些股票不玩也罢啊，卖去帮马后，因为你对它完全不了解嘛，甚至于业绩都很烂嘛，我们在操作上还是开大门走大道，找好的公司从底部买，才是最安全的。买底部的股票，该赚多少钱？卖去堆关，啊，风险真大的。我一直跟大家强调一个观念：股票投资的赢家只有一个方法，没有其他法则。买底部的绩优股，最赚钱的公司，你得不得买？大涨之后逢高卖，你有赚多少钱啊？啊，不要去迷恋投机股跟基差股，那个很危险的，赚得松松啦，啊，走不掉吼。可能会遗憾终身啊，可能会遗憾终身。对，你看环球金，底部买拉高卖，底部买拉高卖，啊，那能变到110%啦，是很轻松。养成买底部的绩优股，好公司跌升之后，从底部下去买，你自然就会赚大钱了。啊，气管当然爱卖啊，涨高自然要卖啊。环球金是最明显的。周期性最规律的，都在走26天的循环，25天、26天的循环。所以当时我们卖掉之后，我们卖掉之后是不是掉下来了？我一直跟大家强调，洗干净不会搞你卖给，啊，时间还没有到，你不要急。个股都有个股的规律性，都有个股的时间性。像环球金固定的时间在走，啊，洗干净不会搞，你给不给嘛？我意义嘛，对不对？你看礼拜三昨天。发布财报之后开高，我也是跟大家讲啊，洗干净不会搞你卖给。你看今天环球金是不是下来了？是不是过来啊？个股都有它个股的特色，个股都有它个股的特色。我用时间密码在掌握，
准确率几乎是100%。你用这一套时间密码在操作，很好赚啊，很简单啊。反转时间到，确认买进，拉高之后时间到卖出，轻轻松松，啊，轻轻松松。环球金会什么时候反转，你知不知道？环球金的反转时间什么时候，你知不知道？你知不？喜欢操作环球金的哈，我在这次讲座里面我会告诉你，我来跟你讲，环球金的反转时间在什么时候？啊，喜欢操作环球金的，你报名来听我的演讲。国巨买西压，底部买拉高卖，底部买拉高卖，两边加起来赚了50%嘛。国巨掉下来之后，我也是跟大家讲，洗干净不会结束，它有固定的循环，时间还没有结束，不急。礼拜一、礼拜二一度拉高，我跟大家讲卖紧，你看国巨是不是下来了？是不是又落倒落来啊？对，是不是掉下来了？你去追，太早进场，你占不了便宜的。国巨跟华新科都一样，他们都有固定的时间在走，洗干净不会搞，急不得啊，急不得。这三家公司什么时候反转？我在礼拜六跟礼拜天的讲座，我也跟你讲啊。环球金反转时间在什么时候？在几月几号？国巨反转时间在几月几号？华新科反转时间在几月几号？你想要操作这两个产业，尤其这三支股票的，礼拜六跟礼拜天的讲座你来听，我会让你知道答案啊，我会让你知道答案。那底部买拉高之后，爱向买嘛，不要让行情爆上去又爆下来，那就白忙一场了嘛，对，你就白忙一场了嘛。所以股票会买进也要会卖出，我带你进我也会带你出，你看旺宏也是啊，18块买，24块卖，卖完之后是不是掉下来了？可成底部买上来30%，逢高卖，卖了之后是不是又掉下来？啊，所以卖股票很重要，不要舍不得。华新科24.5块买，28.5块买，卖了之后是不是也掉下来了？哦，汉语博德最近又有拉上来，这洗干嘛不会搞哦，卖紧，还会再下来，不要急啊，不要急。我带会员操作的习惯，就是买底部绩优股，我不会带会员去追高，也不会去买投机的股票。我们开大门走大道，雄厚的公司大家 double 不会，安全又会大赚啊，安全又会大赚。这里你可以试着像我这样做，计划吗？雄厚的公司，咱对 double 落买，个个无去尔嘛，对不对？可是，一旦涨上来，30%、50%，你都赚得到啊！你用赚得到，行情是轮动的啦。新起的先休困，后边起的来带补起。你看6488环球金，先涨先休息。你看最近大盘继续攻，环球金就在休息了嘛，对不对？国巨也在休息了嘛，先涨的先休息嘛，大盘过来攻，伊就休困了嘛。市场资金就一套而已嘛，一套资金大概轮流用嘛，先涨先休息，后涨的继续补涨嘛。你要掌握那样的 tempo， 对，承德56块买。一月二月没有动，三月就开始补涨了嘛。你看56块一路起啊，95块，涨又70%啦。底部买是不是能够赚大钱？但这几天，承德也在震荡，无所谓啦，无差啦，安那无差，赚70%，对不对？赚70%啦。本来行情就是一波整理，再攻，再整理，再攻嘛。整个长期，我跟大家讲过，144块来买，去年赚30块、哦，就算没有30块。起码25块，还高给了我们集中高给，啊，所以你也不要小鼻子小眼睛，稍微一压回，那吓得就要卖股票，没有必要。你光承德股的啦，扣开去走了一步，涨到95块钱，70%，70%。橘子也是啊，每家公司都有它的规律性，34、27、35、36，35、36。所以当时在36的时候，我就跟大家讲，那个开戏啊哦。想过起来啊，是不是上来了？外资连续4个月买了20000多张，拢不会假来对，不涨才有鬼，是不是？你看公司持股48%，外资持股29%，
前几天大家一直在蹲灯，感觉上动不了。我给大家看过，空单拢空的66块以下，空单都空在66块钱以下，全部拢吐掉了嘛。剩下最后两天的回补日，爱补不？一定爱补的呀、啊！你看今天橘子就可以搬大起呀、啊，一开盘就大涨啦、啊，本来3块买，买30%、啊。所以你养成买底部的习惯，养成买底部的习惯，你拢会赚大钱，你拢会赚大钱。70块买嘛，17%、啊，赚了一个股本，要配6.2块，本益比才7倍而已啊！你看今天成交量，昨天1700张给你。几班几千丁啊，成交量整整增加了7-8倍出来啊！他只要80块钱站稳，有个冲哦！啊、哦，你养成跟我一样买底部的习惯，30%、50%一倍利用探屋啊，利用探屋。三月份的行情就是年报跟轧空，就是年报跟轧空，尤其轧空股。你知道这一波的轧空股有很多拢起真悬啊，啊起真悬呢，你都卖过一堆啊，还卖赖。可是也不会再起啊，你看新巨科已经涨那么多了，不要再去追了。美食也是起啊追啊，这种加空的这个都不要再去碰了。广明加的空都要起啊追，你再堆你也赚无钱啊。耀华也是加空起啊追，卖过一堆啊。立山已经强迫回补完了，对，包含正威撩急加到空单，你再去追你也赚不到钱了，对吧？你也赚不到钱了，有没有？稳茂也是啊，嘎到空单，可是涨很多了，你也赚不到钱了，因为涨太高了。现在要买要买什么？买第二波的嘎空股嘛，第二波的嘎空股。你看我上礼拜跟大家讲，奇邦空单2000几张，第一波嘎空又要再嘎空，4月8号最后回补日。一直跟大家讲，外资一直在买，外资一直在买。你看他讲完之后是不是冲出去了？是不是冲出去啊？是不是冲出去了？你看奇邦，礼拜一的时候 OTC 买超第一名奇邦，礼拜二 OTC 买超第一名还是奇邦，礼拜三 OTC 买超第一名还是奇邦，外资一直在买奇邦，为什么？空单加到啊。四月初不一定要回报啊，尤其大力多出来啦，薄膜附近封装供不应求，状况不亚于被动元件。奇邦是国内最大的供应商，过来跟他两斤，奇邦是最大的供应商，一年营收187亿，另外一家益华电才19亿而已，重点。都在奇邦身上，所以外资一路大买奇邦，对于这个原因嘛，就是这个原因嘛。像这种第二波的轧空股加第一季的财报黑马股，够都归基。打电话进来报名，礼拜六下午台北的讲座，跟礼拜天早上高雄下午台中的讲座，我来跟你讲啊，我来告诉你，等一下广告中我服电话，打电话进来报名。进段广告，薛总马上回来。掩护三稳住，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，请上台湾抗震网。华信林老师25年操盘经验，精准掌握国际股市，深入台股产业研究，操作重视基本面，精选高成长公司，配合独创操盘法的量价时间、角度趋势转折与循环，掌握底部起涨与高档转折卖出的稳健获利模式，跟着老师的脚步就能迈向财富成长之路。立即来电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，华信投顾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专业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，华信投顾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。华
相信林老师25年操盘经验，精准掌握国际股市，深入台股产业研究，操作重视基本面，精选高成长公司，配合独创操盘法的量价时间角度趋势转折与循环，掌握底部起涨与高档转折卖出的稳健获利模式，跟着老师的脚步就能迈向财富成长之路。立即来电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，华信投顾。欢迎回到现场。这个礼拜全省巡回讲座，礼拜六下午台北，礼拜天早上高雄，下午台中啊，下午台中。轧空的第二部曲，跟第一季的财报黑马股。喜欢操作环球金的，反转时间在什么时候？国巨的反转时间在什么时候？华新科的反转时间在什么时候？他们都有固定的规律性。我用这个规律性时间密码来告诉你，想要操作这三只股票的，你一定要来听啊，才不会又买错掉。那第二波的轧空股，很多股票已经涨高了哈，卖过一堆啊，很多轧空股拢起真高，那对你也无赚无钱啊。你看旗邦，2000张的空单，我就跟大家讲过要再轧空了，对，外资连续大买30000张，获利创新高，叫恁紧落买。你看是不是跳上去了？请大起啊！外资连续每天买超都是第一名 ，OTC 礼拜一买超第一名旗邦，礼拜二买超第一名旗邦，礼拜三买超第二名旗邦，外资也一直在买，在做第二波的轧空喽。所以你要买就要买这种第二波的轧空股啊，第二波的轧空股，旗邦八十四块会来买。基本赚6.9，赚4块钱来83，赚6.9会不会来？啊，摸过空啊，当然你还要一直空，我嘛无意见。啊，到时候轧起空来啊，会更开心哦。昨天外资又加码了一档股票，大买一只股票，啊，这个嘛真重要，这个嘛真水。礼拜三外资买超元泰，第一天买进，投信也跟着买进。元泰今天一开盘就大涨。昨天发布财报，2.3元，7年最高，电子标签啊，大量出货。你看元泰的空单，细行规定，拢扛的33块以下，全部投掉。第一波的轧空，箱型整理了4个月之后，哎，今天又来了，这个大量7万张啊，加给了，开始进入第二波的轧空。目前空单有高达2100多张，30块起去，开始搁轧哦。这就是第二波的轧空股，好，这第二波的轧空股，我刚刚给大家看过哈，连续这几天外资上市的部分一直在买金融股，可是产业股的部分，第一名大成钢，5000张，昨天礼拜三买超大成钢又8000多张，大成钢它有固定的循环，买去固定哎，你看38天、36天、34天够开戏啊。你看我讲完之后，马上就大涨了，马上开始大起啊！大成钢，我们在3月19号45买进，45.2市价买进。我连续2天跟大家讲，大成钢受惠于美国的钢铁贸易战，股106年1.2块，去年大赚6块钱，成长了5倍，同时今年第一季。不锈钢的镍又大涨快30%，带动了运费指数也上来。欸，大成钢也有空单哦，大成钢的空单也3000几张哦，要注意哦。大成钢的空单也有3000多张哦，
也有三星规定的扛单哦，会不会再高空上去？我昨天特别跟大家讲，赚钱没叮当啊，有没有？昨天特别跟大家讲，赚钱没叮当啊，新高量，新中三倍，是不是开始动了？又是一档底部的绩优股，从118下来腰斩，不止有剩三分之一，获利创新高，股价在底部。你看这几个大量，50.3、51.3、52.5，大量加价要开始冲，今日上关来到53块啊，是全部加价啊，是全部吃过去了啊，要开始冲啊，包括这支一直跟大家讲的高尔夫球杆市占率50%，赚18块的公司。你看，从148，今天创新高，外资连买8天，连今天第9天，还有很多我没办法一档一档告诉你啦。报名来听礼拜六跟礼拜天的三场讲座，礼拜六下午台北，礼拜天早上高雄，下午台中，观众服电话打电进来预约报名，祝您操作顺利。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25年操盘经验，精准掌握国际股市，深入台股产业研究，操作重视基本面，精选高成长公司，配合独创操盘法的量价时间、角度趋势、转折与循环，掌握底部起涨与高档转折卖出的稳健获利模式，跟着老师的脚步就能迈向财富成长之路。立即来电02-239-239-88，02-239-239-88，华信投顾。华信投顾，我们用最高的标准严选优质的分析阵容，我们以最诚信的态度提供每个客户最高品质的投资建议，诚信、专业、负责，引领您投资市场反败为胜，蓄积财富。投资的事就是华信的事。